艺世界以前是这种喝酒、K 歌、happy 的圣地，那现在呢，已经成为了美食的天堂。我们今天来呢，就来吃一个老少皆宜的砂锅菜烤肉。现点现做的砂锅菜，热气腾腾，氤氲的这种烟火气，真的好香。 没想到砂锅菜的环境会这么的好，透过窗户呢，可以看到外面美丽的街景、夜景，相当的舒适。人均5、6十来解放碑吃一个砂锅养生宴，哇塞，哇，真的好香，满满的小时候的味道。蒜蓉虾仁儿，这个虾仁真的很新鲜，鲜 Q 鲜 Q 的，咸淡适宜，蒜香十足。来个粗粮加烧白。 哇，这个烧白真是肥瘦相间，而且超大一片的。它这里边酸菜啊，还有好几种，就是那个芽菜加那个青菜的咸菜。我觉得我们家里边人应该非常喜欢这个，软软糯糯的。这是酸菜红烧肉啊，把老重庆的这种特色的菜品啊集合在一块儿。哇，我这个吃起来就是那种 QQ 的鲜香软糯，还有那个酸菜啊，好下饭。青豆肥肠。 豆子真的是非常的软烂，吃起来细细沙沙的，而且肥肠呢一点异味都没有，很新鲜，很干净。麻辣肉片，好滑嫩的肉片啊，而且真的有点辣。其实，在一些清淡的菜里边，真的还是需要一个麻辣的来提味儿，会更有食欲一些。野菌香包，他们这个里边香菇的种类非常的多，味道很独特，还有一点辣的。 在外面真的很难买到像这样口感丰富的菌香包。鲜榨的火龙果汁，主打的就是一个鲜，果味浓郁。他们这儿这个菜都非常的下饭啊，真的是下饭神器。这个是好米啊，五常大米，颗粒分明，软糯香甜。它这个是直饮水，比我在家里边吃的还要健康，吃起来很像在家里边吃的那种感觉，特别的干净卫生。据内部可靠消息啊，他们家周年庆9月6号到9月17号进店。 就可以抽苹果16哟。他们这里呢，环境非常的舒适，而且服务态度很好，真的非常的适合团建聚餐。